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大龙。那个昨天下单的141单正在给大家再打上一遍，打上一遍之后给大家发走啊。基本上就是啊，你看昨天下单的朋友，今天啊中午快递公司来拉走，山东省境内的隔天到，山东省以外的三天内基本全部到货，咱的快递还是非常精细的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现在忙完要干什么呢？要去直播了啊！直播的话，直播完之后，明天再发今天的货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里啊，希望大家能够早点收到咱这个纯正的花生油，尝一下啊。别忘了给我个好评，拜拜。拜拜。